我约骗子打游戏，骗子问我饿不饿，要给我下面吃。不尽兴问我包夜多少。你真是饿了。兄弟们好，我是阿飞。这期离大谱，我跟强哥去抓大号骗子，结果骗子想睡我俩，还给我们看他的。事情是这样的，前些日子我们这里被找回了一个1200的撸啊撸，本来想着给他点个外卖试试，但最近这些骗子都学会看直播了，精得很，所以我们痛下血本，牺牲了一个美女客服。帮我装游戏片，约个人，快！可以呀，求我。哥哥，你想我什么呀？我这边都会。哼，翘嘴了哈，还挺关心我的。啊，不是，咱不游戏陪玩吗？还得牺牲这个？咱俩说的是一个事儿吗？卡住，别聊了啊！再这样下去，真得牺牲一个美女客服了。不过老板，你要真有这个爱好，咱家可以安排别人上门，一样服务周到。哎，强哥，啊，有个找回狗，他说要包你一晚上。啊，行啊，他包我一晚上吧，我有的是时间，我抓他一晚上，好吧？在征求了强哥同意以后，我们赶紧联系了骗子，地址秒回。果然你小子是真饿了，牢饭也是饭，今天一定让你吃个饱。事不宜迟，我们直接空降武汉，奔着强哥的爱情就去了。在家的扣1，不在家的扣2。请输入000输入错误。逃了，兄弟们上不去啊！他这单元有文件啊，我们现在上不去。我没有活了，拉胯了。好卑微啊！能摸到，你的手长不长？你的手长来摸一下来。你别又卡住了一会儿。现在好像真卡住了。哎呦我操！完了！哎，兄弟们，强哥的手被卡住了。快救我！兄弟快来，先录。有个小红脸。帮我们开下门，谢谢。我们钥匙忘带了。好嘞，谢谢你，谢谢。慢点哦，慢点。这个311，跟小孩在动吗？估计是没人。我们第一把上门，一个骗子说想着惊喜他一下，可是敲门没人应，我们就下楼再吊一吊他，约一下。不是，他发了个什么过来？我是谁？不是，你干嘛脱裤子呀？好了，说回来，骗子给我们发了那张图以后，我们就在他家楼下等了10多分钟，可越等越感觉不对劲儿，半个多小时不回我们消息，难道露馅了？哦，虚惊一场哈，看来骗子已经喜香香了。但愿他穿的别太辣眼睛。走，收网。你先来，快！他一会儿出来了，不好照。哎，你好，在家吗？他在这里过2天走了，住了段时间走了。他这里是一个站点宿舍。这个只是我们以前的宿舍，我只认识他。我是美团的宿舍是吧？您是他的站长是吧？他之前跑外卖大概跑了多久啊？有半年吧。有半年是吧？假地址，你小子有没有公德心？我情绪都不能到这儿了，兄弟们裤子都脱了，你让我这个3连怎么要啊？你等着我抓到你！方便进来这儿吧？你进来没事啊。我们现在，要不现在你直接跟他说吧，好吧？行，没问题。咱们这边别个找上门来，有事找你处理一下。兄弟，我们是探知的，你现在在上网是吧？我们过来找你处理这个事儿吧。怎么处理啊？你找回那个事情，你忘了？你把那个账号拖过去干嘛呀？我操，那个号我也没动。你没动啊？我说你现在人在哪里？我现在不在武汉。你这样子，我们现在既然人来了，你要不要处理这个事情？你如果要处理，咱见面把这个事情处理了。你想怎么搞？我现在没时间了。你在上网都可以上网，有时间，我过来找你没时间了。当面把这个事情说清楚不就行了吗？你那个号他妈的，我怎么知道他妈转了几到手啊？然后你现在意思就是说也不在你手里面，是不是这个意思吗？对啊，我他妈的玩的我另外一个号。啊，确定吗，哥们儿？我确定。啊，哥们儿。你有什么证据？你要直接发过来。你有什么证据的话，我直接就当面扯了，就当面给你看了，懂了吗？哎呀，你要怎么搞就怎么搞，我没时间和你见面，可以了吧？你别后悔啊。行吧，那我也不跟你扯，到时候你别哭。骗子有恃无恐，吃准了我们找不到他，甚至我们前脚刚走，他马上就来发信息嘲讽我们，感觉我们应该是在这里失误了。不过咱也不用太气馁，这一趟也并非完全没有收获。他上网的机器号和网吧名都露出来了，正好让我们都拍到了。我们呢也算是因祸得福。你不是要上门吗？请马上到。兄弟们，紧急消息啊！骑手小哥帮我们拍了一个那个照片啊，现在给兄弟们看一下，他的这个利群跟我们开视频的时候一模一样。啊，然后他屏幕他也是在下棋嘛，对吧？哈哈，我看你这人还怎么跑，还葛优躺是吧？我看你一会儿还能不能躺得下去。这儿呢，兄弟们到了啊，我先进去会一会他。
没地儿了呢。哎，这熟悉的利群，利群立大功，机子在，然后东西也在，现在人不在。所以我看他们玩的这个，我其实也挺想玩的，我不知道怎么玩这个。我看这里面画面都是一样的。哦，这两台电脑一起在玩这个。还有利群在。他相当于他这个就已经没有了，现在是第5名了是吧？他死了。哦，哎，兄弟，回来了，现在有空没？是不是？怎么着？我们是看机的。啊，咋说呢？就是那个账号的事情。啊，现在这个号是不是你玩的找回那个号？不是是吧？来，是的。今天到3点55分，这个账号都在你手机上面绑着呢。什么东西？你的账号啊？是不是你电话？短信的发出去了，你手机没收到吗？我们刚才还查，还在你手机上绑着呢。找回没嘛？你现在说找回没？说嘛，有啥嘛？找回了。是啊，然后你现在意思就是说也不在你手里面。对啊，我他妈的玩的我另外一个号啊。啊，确定吗，哥们儿？我确定。为啥找回嘛？玩了这样的。哦，你找回来玩了一下，是你的东西吗？收到钱了吗？联系你了吗？为啥不还呀？说话呀，哥们儿。直接把那个号给他就行了。啊，我们现在不要了，哥。他这个行为的话，就是相当于就是偷了，盗窃啊。你这不怎么搞嘛？就直接去派出所处理嘛。找回自己东西，你去派出所也没用啊。他找回自己东西，他收了钱的呀，那是他自己东西吗，哥？收了钱的也可找回来看一下呀。咱先聊聊嘛，你这个号是怎么回事？怎么回事？我说你都卖出去了，你为什么还要找回呢？啊，上次那个号一下那里登录，一下这里登录，我们没联系你还号吗？刚才你上来就没有商量的态度，一上来就说我偷我抢了，我们谁听着舒服啊？你都卖出去了，别人在哪登录跟你有关系吗？哎，我不知道，因为他设计我的隐私一下登我的那个，一下登我的这个，好，那你说涉及到了你什么隐私嘛？他一直在异常提醒我的微信上绑着，我再把它解除了。啊，你绑到微信上了，然后你解除了。啊，你把这个账号都卖出去了，别人怎么登录没有问题吧？这个事情。对呀，我没卖啊，你看我玩了没有啊？你没卖吗？没我是卖出去了，我没动那个号啊。你没找回吗？我找回一直在登录。你微信解除绑定就可以了呀。一直在异常登录啊。那你解除完以后，你把那个号你给人还过去啊。兄弟，你无敌了呀！你这逻辑还闭环上了。行吧，不扯了，报警。喂，好。啊，报告有人偷我东西，我现在把人找到了。是哪个位置？市公安局派出所。仙女大道这边的这个。你是不是在？我能不能确定一下？地图上面显示的就是这个呀。你问一下那个网咖的老板呢？你能不能问一下本地人呢？哎，不是我报个警，你问我，你没有我的位置吗？我有地方不就不问你了吗？不是你问你们民警直接导航这个地方不行吗？不止一家网咖呀。我说了，网络俱乐部就这一家呀。你报警，你说地名可以吗？我说的这个就是俱乐部。网咖我同时拿着他手去找你啊。市公安局。姓什么呀？姓罗。这里呢，就给当地警方提点建议，万一我们今天要是什么急事儿呢，对吧？懂的都懂，接线员还是要灵光一点。他们派出所的现在已经过来了。这边你们这边是这个人，就是他今年卖了一个游戏账号给我们，然后金额是1200块钱。我们把钱打到银行卡，银行呢？他收到钱以后呢，没隔几天就把这个游戏账号给偷过去了。偷过去我们就联系他。就是说卖了一个游戏账号，然后重新相当于是找回了，找回来，对密码找回来。对，让他还不还，退钱不退。那我今天就直接过来找他了。就这样，反正现在就在这儿。那你听我说一下，我说可以还，他上来就说我偷我抢，这不是要偷下什么？你经过别人同意了吗？我怎么高他自己留的信息给我们啊。对于这种账号的虚拟账号，都是定性为这个盗窃啊。你在没经过别人的允许的情况下，你把别人卖出去的账号你找回去，非法占有的，你这不叫偷叫什么？叫实啊，叫捡。不是法律顾问，我们是公司的，就是对专门处理这种事情。对，你看过对吧，哥？对，就这样的。哦，当事人是谁？我也是。对，我是公司的人，他卖给我们公司了。对啊，那你跟我下面。执勤的阿 Sir 相当专业，很快就了解了情况，把人拉走了。到了局子里，找货人员还是不跟我们正面沟通，只有一个自称是他哥的人来传话。成年人做事情就承担后果就行了，而且他28了，年纪也不小了，28了那不应该。那有什么不能理解的？那你他为什么要找回去的？他怎么想的？我怎么知道呀？就是说我卖给你，然后我一个歹心就可以找回来。那为什么要有这个歹心？因为太简单，太好找回来了。100块钱，别人会冒那个风险去找。如果说你跟别人说核实了，别人知道会这个后果，别人肯定不会找了。事情发生了，这个错误犯了，就是说能不能？刚才已经讲过了，说你不管是你来还是他来都是一样的。
现在已经到了这里了，就由公安机关来处理，5到15天，看公安机关怎么定。看到传话的被强哥一顿输出，跪了一整期的找回人员终于是出来认错了。私了，你觉得有私了的疑点吗？这不是我这个确实是我错，出发点是我错的。那为什么要这样搞的？主要还是就是他说了抱了侥幸心理啊，抱着侥幸心理，对，觉得我们不会来找你。那你现在给我说个实话，你刚才在网吧里面玩那个号是那个号？不是，真的是，真可以给你看看。我真没在那个号，你自己看。哪个是你打的？这个47号我这打的是吧？好像是吧？那你这个就相当于找回了以后还上去玩了嘛？没拿来下棋吗？没有，我没下棋那个，这个下棋系统可有啊哥。哎，你现在叫我哥了，之前这我的出发点是错的，我在想了一下，但是打了，你是打大乱斗还是打排位啊？打大乱斗，而且打大乱斗的。对啊，就打了4把。哦。中间由于管辖区的原因，阿瑟把我们的事情移交给了另一个局子。最终找回人为了4把大乱斗，为了一时的贪念和侥幸，把自己送了进去，洗涤10天小黑屋。不说是咎由自取吧，也能说是大快人心。不知道他躺枪的前领导和传话的好兄弟是作何感想？